好，又到了全球现场的时间，一起要来看到的是哦，不止台湾有地震，日本气象厅指出呢，这个位于东京以南1000多公里外海的这个小笠原群岛呢，在台湾时间今天清晨的5:09左右，是发生了规模6.3的地震哦。那么这个震央呢，位于这个富岛的近海哦，地震深度大约是70公里，不过目前是没有引发海啸的危险的。那么根据日本 NHK 的报道呢，当时在这个小笠原区公所有一名正在值班的职员就透露说呢，地震发生当下大约呢是有发生了10秒钟左右的剧烈摇晃，而且这个强烈的晃动呢持续了10秒钟左右，但是电力呢幸好是没有中断的。另外在小笠原有一间这个警察局里头的工作人员则是指出呢，当时他正在附近的这个学校体育馆里头练剑道在运动哦，突然就感到一阵摇晃，那么当时呢也已经有学生到校了，甚至有人被这个地震给吓哭了，不过呢所幸也没有东西掉落，电力也是正常的。另外有民众是表示说呢，自己是被地震摇醒，不过幸好没有大碍。那么这个东京大学地震研究所呢就有教授预测说，在未来一个星期左右呢很有可能再发生相同程度的地震，不过后续呢有待持续的观察。好，另外要来看到的是呢，为了防堵这 Omicron 引发大规模的疫情哦，印度呢在3号已经正式展开对这个15岁到18岁青少年族群施打疫苗了。这个年龄层呢只能接种他们国产的 Covaxin 疫苗。另外像是这个美国啦、英国、南韩等一些国家呢，在最近其实都有观察到他们当地的儿童确诊病例激增的一个状况，所以呢这个这些地方的政府也是鼓励家长要赶紧让自己的子女去接种疫苗。根据这个联合国儿童基金会的统计呢，印度境内的青少年人数啊居全球之冠，总计大约有2.53亿人，所以印度这一次呢为这个15到18岁族群来打疫苗呢，也成为全球最大青少年群体接种疫苗的一次。在首都新德里的学校里头呢，昨天一大早就出现了有很多的青少年，他们都是由这个家长陪同到场来排队等候接种的。那么昨天印度是通报了，在过去24小时里头呢，新增了有33000多例的确诊，还有123例的死亡。那么感染这 Omicron 累计已经有1700例了。根据印度卫生部的统计呢，目前全印度累计确诊数已经突破了3492万例，有全球呢仅次于美国。然而呢，外界认为说这种确诊病例短报的情况呢，在印度是很普遍的。有些研究甚至估计说，在印度呢死于新冠肺炎的实际人数，恐怕比这个台面上的数字还要高出有10倍。那么根据印度当局的这个估计呢，从10号开始，也要对这个60岁以上的长者来打这个疫苗的加强针了。想要打疫苗的这个加强针呢，最近哦面对升温的这个疫情呢，以色列民众哦又开始涌入他们的筛检站了，可以透过这个空拍镜头来看到长长的人龙、长长的车龙哦。随着这个 Omicron 感染的增加呢，在这个以色列各地其实都可以看得到这样的状况，就是民众啦还有车辆啦排起长长的队伍、哦、到这个检测站呢来进行这个病毒的检测。以色列的总理班奈特是表示呢，每天可能很快就会有多达50000人染疫了，同时呢可能也会进一步的收紧这个检测资格，为了就是要缓解这些检测站人满为患的一个状况。另外这个政府也宣布说呢，为了要因应这个疫情加剧，所以呢以色列也要求60岁以上的民众还有医护人员必须要来施打第四剂的疫苗。总理就警告说呢，他们当地新增的这个确诊病例有迅速的攀升，可能很快就会暴增到每天会有50000人确诊，所以呢在此他们也呼吁所有的成年人啦、所有的小朋友都必须来接种疫苗了。而同样受到这 Omicron 的威胁影响呢，美国疫情也是相当的严重。美国国会的医师莫纳汉呢3号就向这国会议员还有工作人员来报告，光是在这个国会山庄里头呢，大多数的确诊者是已经打完接种完疫苗的，但是当中感染 Omicron 的病例呢，却占了61%，Delta 呢占了38%。国会自己有一个检测中心哦，7天内平均感染率呢是从11月的1%飙到了现在1月13%哦，迅速的飙升。那么这一名国会医师是指出呢，国会山庄目前正在面临疫情的侵袭，大多数的确诊者都是突破性感染，大约是有65%的确诊者有出现
现症状的，剩余的呢则是无症状的患者。但是这些确诊者呢，他们并没有需要住院，他们也没有出现重症的情况或是死亡，所以呢，医师就表示说，这个事实也证明了接种疫苗的重要性。医生也警告说呢，未来几周内哦，这个美国的单日新增病例将会大幅的增加，所以呢，也希望这个国会山庄内的人员都可以戴上口罩，而且建议呢，一定要是医用口罩，而不是简单的布口罩。那么医生也呼吁说呢，国会办公室啦，还有一些委员会等等的机构，应该要立刻考虑采取这个远端办公的计划，要减少人与人之间面对面的接触。另外又有这个邮轮爆发了疫情哦，刚刚我们讲到的是这个印度有邮轮，这一回呢是这个地中海邮轮公司是表示说，有一艘呢从法国马赛要开往意大利热那亚的这个意大利邮轮宏图号呢，上头有45名乘客，现在筛检的结果呈现阳性了，不过呢，目前这些患者是已经被隔离当中，那么未来会不会再持续有感染数上升呢，还要再来观察。而另外在这个大陆哦，继西安之后，宁波的北仑也爆发了本土疫情，3天下来呢，到目前为止累计有23例的确诊了，而且这个病例是高度集中在当地深州公司的厂房，目前呢病毒来源还不明确，专家认为呢也不能排除有误传人的可能性，因此呢在这个宁波的舟山港啊，全面要来提升防疫等级了。根据大陆媒体的报道呢，从今天开始，北仑区中小学呢暂时停止线下的教学哦，线下复课时间呢还要另外再通知。而另外呢，也因为这个北仑是宁波舟山港的核心港区所在地，所以呢已经开始对这个港口全面提升防疫措施了。不但要守住这个海上输入的防线，也要确保陆上的疫情不会传染到港区，要在港区实施封闭式的管理。一起来听。1月1日以来，宁波市北仑区累计报告新冠肺炎确诊病例23例。宁波市北仑区本轮疫情病毒来源尚不明确，根据专家分析研判，不排除误传人可能性。同样是亚洲的疫情，要来看到的是日本东京的确诊人数持续的攀升。那么在3号这一天呢，单日新增确诊数达到了103人，是去年10月8号以来暌违将近了3个月，确诊人数又破百的一个记录。其中呢，东京的大神宫是爆发有11例的确诊感染哦。那么东京都的知事小池百合子呢，也在3号的傍晚召开了记者会，公布这件事。一起来听。早速ですけれども、今日の新規陽性者がですね、3ヶ月ぶりに100名を上回りまして103名。中には東京大神宮でクラスターが発生をしておりまして、こちらでは11名。これまでの陽性者を調べまして、25名が合わせてオミクロン株であると。で、うち11名が海外のリンクがないと、いわゆる市中感染と思われるわけであります。今こういう状況で非常にこのオミクロン株を含めてまた不明なウイルス対策ということもございます。それらを念頭に新しい年における様々なコロナ対策をお進めいただければとこのように思います。据了解呢，这个爆发群聚感染的东京大神宫哦，有一名职员，他是在31号的时候出现了发烧的症状，经过查验之后呢，发现确诊了。那么之后，所有的员工呢，也被列为密切的接触者，进行了 PCR 的检测。另外又发现10人也染疫哦，所以这个东京大神宫呢，是立刻停止了新年参拜的活动。以上就是这一节最新的全球现场，提供给您。